我的信心啊，你着学落耶和华，你也伫我内面的，也着学落伊的性命。我的信心啊，你着学落耶和华，毋通袂记你一切恩惠。选调，你着专心仰靠耶和华，毋通也外靠你的家己的。伫你一切所行的，拢着凭伊要指点你的路。这是咱来吟诗，星星诗222首，上帝做阮代代帮赞，请会众起立，咱吟全首。请咱永远徛伫，咱来告白咱的信仰，用书图圣经，请分开信息的头前面，也是看头前的单仔片，咱掀开来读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头家。对在世路万年的苏醒，以温柔被他多灵来说话，便是一个信万众的人物，被上帝对信仰中过往，就天他这里专门的被上帝话灵，伊要对他不但信我
济。下面咱来刻印，刻印文35篇，真言第4章。咱若掀开，咱来掀开，我来刻，请大家来印。我的囝儿着听老爸教示，因为我用好的道理互你。我嘛捌做老爸的囝，老爸有教示我讲，你着记条我的话，着找求智慧，找求聪明，毋通袂记得，毋通气煞智慧，伊会保护你。智慧上重要，着拍拼找。你尊重智慧，伊会高举你。智慧会用外悬抵伫你的头壳。我的囝着听，着领受我的话。我有指示你智慧的路，你行的时袂得着阻碍，着持守教示，毋通放松。这是咱来祈祷。亲爱的阿爸爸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慈爱甲怜悯。甲慈悲，即个是中国着压伫咱的外海军事演习，试射迄个飞弹，对阮进行真济的制裁，伊到咱台湾人民正受到考验。总是阮知。阮受到你的庇荫，心内嘛无得惊吓。求主怜悯一切因内心软弱所引起的争端，保守咱的脚步。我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来求，阿门。这时，请圣歌队来献诗，因要献的是耶稣是我所有一切，请圣歌队。
感谢信歌队。下面咱来讲首上帝的话。咱要读经文伫约翰福音13章第1节到20节，咱三个来读。今日是信歌队甲赞美团的关怀主任，咱邀请众圣长老来甲大家分享。下面时间交予众圣长老。我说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时间真紧哦，搁一摆来到遮来做伙来分享。今日是要来分享父亲的爱。咱作为阿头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满心的感谢，互阮搁一摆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，是我学乐，当这个时要过来分享、领受、听叹，恳求主清洁我的喙，叫着分享的中间，要主你的圣灵伫阮当中，带领伫阮亲兄弟姊妹，特别是爸爸的身份，也互阮会当得到利益，求主保守以下时间，专心我课。满心感谢，安尼祈祷感恩拢是奉靠耶稣圣主名来恳求，
阿免。今日是父亲节，而且祝福咱的爸爸父亲节快乐。大先要来分享一篇文章，在这个世界上上歹捌的、上歹了解的是爸爸。一边要教育你勤俭、爱趁钱，一边阁惊讲你无钱通好开。伊责备你做毋对代志，来心散不忍心，你会互来责备。伊从来无会惊你学了，讲你有外教，但是伊的心内已经为你来骄傲、欢喜甲着来上。伊也毋愿你伤早来谈恋爱，因为心内煞希望未来的你有一个比伊更较幸福的厝。有谁甘心，互你做对马骑？有啥人会伫半暝的时阵，踮伫车牌来听候着你？有谁愿意伫你的外面来你走撞？上界孤单的人，煞是爸爸。经历风苦的，嘛是爸爸。上我倒来得到学乐的，嘛是爸爸。这个世界上上听你的人是爸爸。以上是迄个文章的部分。煞则伫犹太人一个故事内面，就讲到讲，有一日天，有一位人客来到一间珠宝店，伊找了一块上好的宝石，好为着耶路撒冷的大祭司对行程要装下要用的。这位人客看了真多真好的货色了后，煞找无一粒满意的，伊就问这位少年的头家，讲你感觉有更较好的宝石吗？伊这个少年头家来应伊讲有，我藏伫厝内无摆出来，请你稍等一下，我入去摕互你看。这位头家入去厝内了后，真紧就出来，这位顾客来歹势讲。我甲上好的宝石放伫阮老爸的厝内，伊即马伫咧困中昼，无方便来甲伊炒精神，所以我无多摕到宝石，请你后一摆再过来好无？这位人客真无欢喜的来对伊讲，我着赶紧要用到这个宝石，伊只要甲你的老爸来叫精神，伊就有钱通好趁。这头壳哪遐尔无成功呢？头家。伊就来应伊讲，因为我的爸爸身体无好，忝需要休困。我看伊即马困啊真好，真落眠。我敬听我的老爸，伊对我真重要。已经超过我要卖你的宝石所要赚的钱，请你来谅解。这位人客也未买到宝石了后，就转去厝诶，就甲所发生的代志，甲这个大祭司讲。这位大祭司听了后，不但无生气，连倒来学了这位少年头家是一个真正捌敬听老爸、真爱敬听老爸的青年。然后这个故事，咱会当来思考，咱对老爸的态度到底如何？有真侪做囝儿的，常常来责备老爸讲，乃无留落济的产业，也无互囝儿。有真侪的金钱来好好开创事业，有诶会责备讲老爸分财产无公平偏心，有诶责备老爸无甲伊互因有上好诶教育，所以一切不如别人。当老爸年老诶时阵，真甘心毋愿来奉台伫因，甚至放散伫因，互因家己来死活。这毋是咱基督徒应该爱有的态度。圣经甲咱讲，友好老爸是理所当然的，是做咱囝儿的本分。10诫当中第5条有明明来记载里讲，要孝敬你的老爸、你的老母，照耶和华你的上帝所命令你的，互你伫耶和华你的上帝所赏赐你的所在，来日子久长，来享受福气。我讲要尊敬你的老爸老母，这是头一条有应允的诫，也要互你
形通长会寿伫世间。有一位做爸爸的，安尼捌对我讲，我即个囝无论囥伫什么所在，我拢真放心，伊袂失。我为了即个囡仔，感觉到骄傲，伊真正是老爸的好囝儿。尊敬老爸老母是一种概念，也是信仰生活的实践。尊敬老爸老母，无需要任何的理由，也无需要任何的条件。只要伊是你的爸母，你就应该爱尊敬伊、孝敬伊。这种人才是会当成做一个水国好的基督徒。今日咱在座的大部分的爸爸，拢是伟大，通值得咱时势来学乐的。其实老爸伟大，也是圣经中所肯定的。比如伫诗篇103篇13节讲，老爸怎样怜悯伊的囝儿。耶和华怜悯敬畏伊的人，也是安尼。保罗来形容讲，家己对待帖撒罗尼迦教会的信徒的心，就敢若亲像老爸对待家己的囝儿一般一样。老爸是伫厝的，是一家之主。囝儿对老爸的了解，常常会对着年纪增长来变化。当我伫18岁之前，我会感觉我的爸爸非常严格，会常常讲你这代志要做好，还是讲你对你的工课中顶面所爱学的代志，爱认真学习。当我18岁的时阵，我感觉就讲爱认真拍拼趁钱，爱伫你的工课上顶面，爱对你的工作爱负责任。当我21岁的时阵做兵转来，阮爸爸嘛常常咧甲我讲。你着爱勤俭，爱趁钱，是到若要娶某时阵才有钱通好娶。当我35岁的时阵，已经娶某生囝，来感谢上帝，互我有3个囝，是主的祝福。也阮爸爸嘛讲，当你着爱好好还家，毋好互家己的某囝来艰苦。到即马要50岁，互我来回想起来。老爸所讲的话，所做的决定，常常拢是对的。对你的老爸，甲你即马会讲讲，毋知有甚物款的印象，咱会当来好好来想一下。老爸伫家庭当中的角色真重要。老爸的听，常常是稳捌的，是平常时无法度来发现到，也是无法度来互了解。但是当囝儿亲近伫伊，需要伫伊。伊就会发现讲，就敢若咱亲像拍开冰箱共款。咱冰箱内底有一个小灯泡啦吼，平常时是袂光的，但是只要你有拍开迄个冰箱的时阵，想要食物件，你变物件食的时阵，你才会发光。你才会发现讲，虽然是安尼，但是做老爸爱会记你讲，你是一家之主的身份。做老爸上重要的，就是来管教囝儿。互咱会当来体会到教育囡仔，确实有影是一件无简单的代志。一般做老爸伫教囡仔时阵，常常犯的毛病，就是有可能会利用家己所要爱欲望、私心来教导囡仔。比如讲，囡仔若是聪明，若是用功，就加较侪压力，望伊会当来光宗耀祖，来达成爸母的愿望。若是囝儿，伊较无遐尼有智慧，较无遐尼好，就甲伊当做一张无法度转现金的支票，看轻伊，去笑伊，甚至甲伊当做大人的出气筒一样。爸母咧教囡仔，这两种心态拢是对囝儿有伤害的。圣经嘛有来甲咱讲，恁做老爸的，你毋通。互你的囝儿生气，惊了因失志。做老爸的需要来认清一件，囝儿是耶和华所赐的产业。囝儿是上帝交予爸母的功课，爸母也着照主的旨意、甲主的教示来管教因。这才是囝儿心目中的好爸爸。我会记伫我
岁的时阵，正正其实我都咧桥头摆吼，因为上班。高中的时阵就半工半读。迄阵阮爸爸有一台会当打档的迄种帕里亚车迄种，伊教我骑，因为载物件，用迄种车载较方便。当我咧学骑时阵，有一摆无小心咧路，就是去共弄着安尼是。阮爸讲弄着就陪人就好啊，你弄着，佫继续佫学骑安尼是对。过来煞接学开车的时阵。我会记得，伫我开车是伫阮的阿嬷的迄边庄脚的所在，因为所在较空旷，较袂去伤害着别人。因为拄仔开始学车尔，学开车较袂晓安尼。迄个所在真宽，我伫遐会当，阮爸爸坐我的边伫遐咧学开车安尼是，因为我是开手牌吼，所以讲教我安怎打离合器啦，然后入档进档、吹油门、刹车等等这样子。然后在这当中，互我会当来伫遐学习，伫阮爸爸咧边安尼。伫迄个所在嘛拄好，因为拄好挖山边嘛，会当练习爬坡起步。若溜落去上无是山坑，袂去伤害着别人啊，就是。所以讲，伫迄个所在，互我会当甲我的爸爸有一个真好的关系来建立，也伫遐会当来做伙来学习，尤其是咧工作上顶面啦吼。互我会当伫这中间会当对伊当学习，虽然有时会起冲突啦吼，为着学习的物件、工作上的需要会起冲突，所以有时阮爸爸会交代互别个师傅讲这互你教好啊，会变做讲是安尼。所以讲，咱来可劝所有囝儿对老爸会听，应该是加一份了解，来加一份尊敬。如果咱若是对地上肉体看会到的老爸，拢袂当尊敬，如何会当来尊敬看袂到的天顶的老爸？而且咱来知尊敬老爸是耶和华所欢喜的代志，无论是肉身的老爸，还是天顶的老爸，人就拢应该爱来尊敬。是头，基督是教会的头，所以教会爱遵行基督、顺服基督、听基督，代表一种尊敬甲关平。亲像耶稣是教会的头，是门徒的领袖，甘愿成做仆人的角色。伫圣经当中，耶稣亲自为咱留落真正最头的美好的榜样。耶稣为着门徒来洗脚，服侍门徒，听门徒，帮助门徒。我会记得过去咱青少年团契有捌举办过退休会。伫迄个退休会内面，真欢喜会当甲因做伙来同工。伫迄有一暗的暗暝，因就咧举办即个洗脚礼。即个洗脚礼对我来讲嘛是一种学习啦吼。对这青年会当委身伫因的工作里面的需要，也是讲会当对咱教会的需要顶面有真大的帮助。迄阵甲因做伙伫做洗脚礼中间一过程，也感受济济。为着这青年的脚来洗，确实教我了后，话因来洗我的脚，我也感受到讲哦，这个被尊荣了吼。虽然讲是大哥哥大姐姐这样子的身份，但是就是会感觉讲这中间的过程，迄个关系建立，就亲像咱今日在圣经在所有人所讲的，会当对这个关系当中会当有更较深的明白。所以讲这个洗脚礼的部分。毋那是干那讲洗脚啦尔，会当对洗脚礼当中会当有对关系顶面的建立，尤其是亲密关系啦吼。这个部分可以让我们会当有较侪感受。洗脚礼是为着纪念主耶稣设立暗顿，为着门徒来洗脚，教导彼此相听的典范。2000年了后，彼此洗脚的榜样也成做彼此相听的象征。无论是人举行洗脚礼的动机，也是出发点是啥物？这个洗脚礼对主耶稣亲自立下，要为着教导世人，就爱彼此相听的榜样，互人的心来顺服，互人的心因为听来度软，互误解冲突会当化作互相尊重甲包容，彼此相听。因为主耶稣所立的这个模范，正是要教导人以行动来实践
疼的界面，会当互咱会当记得耶稣的教导。伫马可福音第14章43到44节内底面有在讲，恁中间毋是安尼，恁中间谁若最大，就要做恁的用人；恁中间若谁毋要做头，就要做众人的仆人。这句话虽然主要是对门徒所讲的，但是这个部分对家庭的关系内面也同款，就是爱安尼去来实行。所以毋通抓做家己是头，就会当伫家己的某囝顶面来学袂来啦吼。伫婚姻的内面，男女的平等地位是平等的，拢是上帝的囝儿。做头的，更加爱亲像耶稣一样，当做服侍的人，谦卑对待家己的某囝甲囝儿。箴言22章第6节讲，教导囡仔，互伊行伫当行的道，就是到老伊也无偏离。伫现实的生活当中，大部分查甫人拢爱来做工课，互家庭的需要顶面会当有一个充分的满足，因此会真无用。无论如何，教育囝儿，老爸拢无法度来会当来缺席啦吼。毋是干那提供物质的需要，更较爱亲自来照顾陪伴。甲这个囡仔来做伙来成长。上帝人第一摆发出的吩咐是亚当查甫人。伫创世纪第2章16节到17节内面就讲到，耶和华上帝吩咐迄个人讲，原来逐棵树的果子拢会当随伊来食，总是分别好歹的树，伊的果子毋通食，因为食一日伊必确会死。伫圣经当中，大部分圣经的作者、先知、使者拢是查甫。查甫人更加爱来效法古圣先贤，来传扬上帝的话语。这也是需要厝内面查甫人爱来学习上帝的话语。无论是伫教堂，也是伫厝的灵修，拢是袂当来减少的。家庭这段这个部分，咱教会也已经实行应该1年外啦吼。家庭这段，我毋知对遐个兄弟姊妹有啥物款的帮助。那伫阮兜内面来讲，阮兜上细汉的是明恩啦吼，伊即马国小1年级。伊自开始要来学习的时阵，伊就讲我不敢这样子。要互伊带祈祷，也是讲要带敬拜的时阵，讲我不敢。但是伊看了哥哥甲姐姐咧带敬拜甲祈祷的时阵，看久了后，伊就会晓啊。到即马若要轮到伊，因为阮兜5个人来轮流嘛。那轮到伊是讲我好，我来选歌，他要来选歌这样子，对。然后选好歌之后开始带敬拜。啊，感谢主啦吼！伫阮伫做厝的家庭这段内面，也互阮会当有搁较侪对信仰上的需要。也是伫厝内底大细每一位的需要，因为恁若总是会讲啊，我咧学校我需要啥物，我互安怎，也是讲我功课安怎，伊拢会当这所在会当来分享来讲，阮就会当来为着这代志会当做伙来祈祷。来感谢主，互阮伫即个中间，尤其是成人啦吼，伊即马算高中1年级啊，已经进入到青春期的部分，也互伊会当伫行，就甲咱拄仔咧学习的顶面所讲的。会当互伊伫行伫伊上帝所备办的路顶面来行，安尼。家庭这段的重要，这部分也要来讲，查甫人伫厝内面的头，毋是干那供应家庭的需要，更加爱管理好整个家庭的部分。圣经当中，亚当无管理好某囝，也互伊来偷食禁果，互伊家己也受到影响，共同来犯罪。创世纪第3章第6节里讲，有人看到迄丛树好食，也合目，搁迄丛树是互幸福、互人有智慧的，就挽伊的果子来食，说互伊的翁婿，伊也食伊。这会当得咱做翁婿引起境界，也要成做家庭的守望者，常常来为家庭来祈祷，带领家厝内面大细，会当有更较好的敬拜。远离罪恶，同时也着爱以身作则。
伫厝内面当中有美好的性命，远离恶事甲无好的生活习惯。人活伫世界上一生的日子，不管是好是歹，拢爱对家己的本身的言行举止、生活、职业、工作等等，来为着家己留落脚业、留落后人来影响评论。因此，古早上有一句话讲盖棺论定，意思是讲一个人死了后，才会当判定伊做人的好甲歹。做伙来圣经当中来看一寡伟大的人，伊为着因的子孙来留落什么？亚伯拉罕留祭坛，亚伯拉罕互上帝恩调、呼调，全家来到迦南地，来到世件。摩利橡树迄边，耶和华向伊显现，甲伊讲话，然后伊就为着耶和华来起一座坛，无论伊前所到倒位，拢是来为着上帝来起坛来敬拜。因此，伊的后代以撒也就照安尼来起坛，伊的子孙雅各也是共款一样来敬拜上帝。这段是代表人上帝甲人三交陪，人上帝的敬拜，上帝的祝福，上帝甲人的利益的记号。这段就是信仰的记号。亚伯拉罕家庭有这段，代表伊的家庭是有信仰的家庭，因此亚伯拉罕留落美好的信仰，互伊的子子孙孙。煞接阿伦留落伊的腿。以色列的祖先原底是游牧民族，伊为着要饲羊饲牛，总是行去崎岖的山路的道路。腿甲杆仔是因必须要的用品，随时拢会当使用到。圣经当中也有真侪所在来提到腿甲杆仔的金质，但是亚伦的腿仔除了有一段意义以外，伊的腿也有特别的象征。原来伊的腿是当日伫法老王的王宫行大生涯的腿，也是伫红海互水分开的腿，互磐石流出水的腿。这个也是称作上帝的腿。这个腿甲平常时用的无共款，有特别无共款的意义。特别伫诗篇23篇第40顶面有讲到，上帝敢若牧者用腿用拐来保护甲安慰，因为安尼腿也有上帝是咱生活的靠山甲来源。每一天的保护咸着的时，伊也会激发。所以腿是代表上帝的能力甲权柄，伊的保护甲引带要甲人同在。阿伦都是留下即种的信仰，互以色列人。摩西留落律法书，摩西写完了律法书，吩咐利未人将这个律法书放伫耶和华上帝的约柜边，会当来伫遐见证以色列人的毋是，主要是要强调命令、章程、诫命、规矩、盟约、礼仪。生命记的律法是上帝旨意的表示，伊人只是应该尽的义务，甲爱守的规则。换句话讲，律法书就是上帝的话，人就爱来遵守本分。当摩西这要温调的时阵，就将这个律法书交代以色列人都爱遵守。伊讲：你若听叹耶和华你上帝的话，接受这个律法所要记的诫命、律例，搁静心，接受你的心为力，毋他叹，搁受诱惑去拜别的上帝，服侍伊。我今仔日就明明甲你讲，你的确袂无。对今日来讲，律法书就是圣经，摩西将上帝的话留互咱来遵守。以利亚留落外衫，先知以利亚知影上帝要接伊转去，伊就竞选以利沙当做伊的继承者。
也伊丽莎讲，我要互你做啥物，你担着求。伊丽莎讲，将你的感动，互你的心，互我相分。当伊利亚才上天的时，伊利亚留落外衫，互伊丽莎。伊丽莎用师傅的外衫来拍水，水就左右分开，伊就过约旦河。咱毋知影伊利亚的外衫是甚物款的模样。通常犹太人的外衫是上价值的，伊会当压砍全身来避寒、避风雪用。伊利亚的外衫也代表着属灵的力量，代表伊利亚的形象、人格、身份、名誉、甲职业。相信伊利亚，整个人的人格拢表现伫伊的外衫顶面。伊就将这个留互伊丽莎，果然伊丽莎做先知了后，伊的表现也真伟大。约书亚留落石头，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结束40年旷野的生活，也要来过约旦河，要进入迦南地。当祭司扛着约柜徛伫约旦河，河水就断绝分开。这是刷红海了后的大胜利。于是约书亚命令各支派会当来取一块石头，来贴做一堆，来成做日后的见证，互因知影上帝为因的缘故，互约旦河分开的圣业见证。最近有真侪人咧耍石头，尤其是相片，有真侪人曝光伊去花莲七星潭遐贴石头啊，也是讲咧河边贴石头啊，有诶贴得水诶安尼。啊，有诶石头是奇形怪状啦吼，甚至也有掺着宝石诶成分，价值真悬。主要是石头本身袂朽烂、袂臭，而且会永远留伫咱人世间，这就是上好诶见证，上奇妙诶见证。约书亚要将这个伟大的见证永远留伫以色列人当中，互因来无度来放袂记。我会记得伫过去，阮有一摆伫建成国中啦，迄阵啊，当咧起薪的时阵，阮有伫遐来工作，伫遐咧做一支3英尺管的配管的部分。我阵咧2楼，阮爸爸咧1楼。啊，当咧配管的中间，就咧和迄个管要安落去烧，就咧配安尼。啊，当阮爸爸迄阵啊咧和的时阵，拄啊咧手放咧管喙的顶面，啊，我拄啊要甲管要压起来。啊，无小心就甲管扭去，迄阵啊，阮有挂工作手套，啊，无小心扭去，啊，扭去当中，阮爸爸的手拄好放伫迄个管喙顶面，啊，拄啊支管拄撞到伊的手指头啊，啊，阮爸爸就嗌足大声的，我想讲发生什么代志安尼，啊，甲我慌讲为楼顶行倒来，去甲看，啊，看到讲伊手已经咧流血啊，甲知影讲啊，伊压到伊的手，撞到伊的手安尼是。煞者我就紧甲迄个已经扶倒来，位尾已经扶倒来安尼。了后我就紧翘倒摆，伊阵我拄好伫迄个台北有中心病院，拄咧病院边啊尔。我就紧徛倒摆，紧找爸爸去病院去急诊。一去了后，医生就看讲啊，这手断去啊，这爱紧照 X 光看卖，看上到什么程度安尼。啊，拄我看伊镜头安尼嗨安尼，因为佫顾着面色，啊，佫血佫一直流。啊，所以讲，迄中间我足紧张的，啊，就甲医生伫遐伫处理阮爸爸手的代志。啊，煞接了后，就开始办住院。办住院迄中间，啊，我紧伫中间来联络阮妈妈，讲啊，爸爸受伤啊，可能啊炸一寡物件来病院安尼是。啊，这中间就暗时啊，要阿嬷就紧送去病院，甲阮爸爸会合。啊，迄阵我就伫病院等阮爸妈来。啊，整个过程也感谢主啦吼！啊，伊手即马嘛是还佫真好，啊，佫会当叮当安尼，啊，佫会当作用样子，佫会当使用功夫，像佫真方便。在中间当中，阮爸爸并无责怪我讲为虾米你要安尼用，也是讲你为虾米那会啊互我来受伤，伊无半句责备我的话，对。所以互我来感觉到讲，老爸伟大的所在。
也互我感受着讲，伫这中间，互我有一个真大的境界哦。因为到即摆我阁会为着我工作顶面也真细腻，毋好互别人受伤安尼是对。所以讲，这个部分会当互咱甲爸爸的互动顶面，虽然讲造成爸爸的伤害，但是阮爸爸并无为着安尼来责备我、离开我安尼。所以讲，关系、角色、责任到最后留落啥物，互家己的后代来对圣经的观点来看一寡书内面，会当为着因的子孙，还是为着后代留落啥物。其实我嘛爱感谢阮爸爸，也是阮的阿嬷，会当留好美好的信仰伫阮的心上，来互阮的心上会当来感受着讲上帝会听。到即摆，阮兜应该算第4代啊啦吼，第4代部分的信徒，所以互我会当感受到一个上帝的生命伫阮的厝的当中的作为，互阮会当来领受迄个信仰，会当继续来敬拜伊、服侍伫伊，会当互阮会当对这个信仰当中有更较深的明白。相信这是基督徒所应该来学习甲效法的榜样。最后也祝福伫阮的爸爸。因的心心灵一切会当永壮兴旺，也愿上帝来纪念着恁的劳苦，祝福着恁，也愿上帝也祝福每一位真侪老爸的兄弟，无论是已经真侪老爸的，也是还未真侪老爸的，拢应该爱转来到圣经的话语的顶面。圣经节也讲着讲，智慧的囝互老爸快乐。也希望伫庆祝父亲节这个日子内面，所有的囝儿拢会当互你的老爸来快乐。咱做伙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满心的感谢，感谢主你所陪伴的一切，互阮的家庭，互阮的地面上有一位老爸，也互阮会当伫遮来享受老爸的疼。刚才地面上无老爸的，阮也求愿一个天顶的老爸伫遐来看顾、保守伫咱，互阮当伫遮好一摆来感谢你的恩典，照着今日所分享的一切，会当真侪阮兄弟姊妹的帮助，特别是为着爸爸顶面有一个大大的祝福甲尊荣。当然，伫遮感谢主恩典帮助保守，互阮伫每一日、每一个时刻，拢当来持守主你所启示的话语。会当真做阮每一日，会当真好的见证，也感谢主的恩典疼痛，也搁一摆将这一切荣耀归伫你，感谢主你所陪伴的，安尼祈祷拢是奉靠耶稣的圣主名来恳求，阿门。感谢众生长老和阮的分享，下面咱来回应上帝的话。新信息543首，旧信息412首。我爱学主的款式，我爱学主的款式，请会众起立。咱来吟诗。
非常谢谢，下面来献奉献，请这组的义士来奉献。非常请起立，来迎第四届。有日天阿爸爸上帝，我满心的感谢欧罗你，你的引导甲带领，你嘛派耶稣基督的保护洗去阮一切的罪。今日嘛是庆祝爸爸节，感谢你，互阮兄弟姊妹拢有一个像山的阿爸。也感谢你的引导甲带领，嘛献上阮的感谢，求主你来接纳。我祈祷靠主，拢是奉靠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非常谢谢，下面因圣餐，咱请总牧师。咱来吟圣诗吼，367首。来看。
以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欢迎囡仔属伫伊教会的陪餐者，三个来守主的圣餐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请听主耶稣对囡仔关于伊所的人所讲恩典的话。恁囡仔着我担重担的，着就阮我要互恁安息。我就是活命的饼，就阮我的人决断袂枵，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。枵喙焦翕无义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得着饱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甲恁伫地。所听的姊妹，请恁注意来听主所设的圣餐的话。就照保罗所讲，因为我对主受，也捌传互恁的。摕主耶稣的人袂迄面摕饼祝谢来背讲，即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拍破的，恁着今日来纪念我。食了后，伊安尼旁杯讲，即个杯就是新约，伫我的血室里面。既然啉的时，着今日来纪念我，因恁逐摆食即个饼，啉即个杯，是表明主的死，直到伊过来。当主耶稣互人为面摕饼祝谢，所以咱伫伊的名照伊的模式，咱大声来感谢上帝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现在照你的命令来排设这个筵席，为了要纪念你永远的祭司，我谦卑求你找圣神来圣别我，也圣别这个摆咧伫你面前所享受的饼甲葡萄汁，互我接受这个对上分伫你的身躯甲保护，对你恩典的帮赞，会通成对阮属灵的培养。也会成长伫你恩典中，通来延光你的性命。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咱是要请咱汤杯的长老，咱大家头手大家。这是饼甲葡萄汁斗阵，所以头一个就先8饼吼，有2点吼，这个8是吼爱注意吼。这个现餐是已经洗咧吼，规定上帝的名，规定教会的名吼，规定耶稣基督的名，才会当来摕吼，已经洗咧过吼，较虔诚。对啊，所讲，这个是我的身躯，着恁拍破，你着今日来纪念伊，咱大家来领受。
主要所讲，即个杯地承诺伫我的会所设立的，既然你的事，就今日来纪念我，咱三个人先来领受。你逐摆食即个饼，啉即个杯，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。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，甲你三个地地，咱即时来奉献。咱三个来圣餐的祈祷，主啊，感谢你，以你极大的疼痛，阮来领受你的圣餐，诚做培养阮灵魂真的正面。但是阮来奉献，伫这奉献中间，要怎样诚做你的圣工、救助、帮赞、激励，做可能当互这个奉献，阮所行做，透到你的面前，得到你的欢喜。主祝福手肯伫阮每一位奉献者。来领受对你来所享受这个稳定、疼痛、甲丰盛，主过一摆，阮用感恩的心奉献摆在你面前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好，安尼咱要请遮个吼。要洗脚咧，遮个时序吼，甲迄个时带来到头前吼，拢总有5位吼，来，家己找位坐吼。你若坐落去，恁的囡仔会捌你啦吼，这边客气吼。来，还佫一个，好。好，那洗水来各就各位哈，来，恁伫咱伫时代头前，咱徛，咱要来先做一个祈祷甲祝福哈。来，徛好哈，来，我们来做个祷告哈。来，咱三同心来祈祷。主啊的上帝，阮伫这个真夜特日纪念、特日孝念、特日感恩的日子，阮伫这来庆祝父亲节，就是老爸的日。老爸的伟大，老爸的看顾，老爸的生养，老爸对伫阮做项的恩典，哪像爸上帝对阮的听讲一样。但今日阮伫即个所在，阮来举行即个洗脚礼，阮的时序代表对老爸的敬重，用洗脚来显明上帝对阮的听。阮用这种谦卑的态度来到你的面前，主可能你特别祝福伫阮，不但是祝福阮。时代，也祝阮遮的细囝世世代代
拢会记咧即个恩典、即个恩情。但只是将阮所行做一切，完全恭敬交托伫你的手里，继续带领、引传，特别祝福的手，放伫阮每一位的身上。阮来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安尼，咱只是来开始吼，咱来洗骹咧。哎，知影啦吼，好。好，姿势第一个就是脚蹲下哈，哎。一只脚洗好哈，再用毛巾擦干净哈，那收起来了后，再过来换第二骹哈。小朋友要再学习哦，哈，啊。七无搭的话吼，当去风干卡哦，所以你来较细腻啊。咱伫洗骹中，我来介绍一下啦吼。咱巴长老吼，伊的公主是现场吼，而且来甲洗骹吼。正常即事吼，伊的查某囝撞旗吼，而且甲洗骹。巴长老吼，伊的囝婿吼，庆先而且甲洗骹吼，这真特别啦吼。啊，仲胜吼，伊的囝陈恩甲洗骹吼。仲情是应恩吼，伊的囝来甲洗骹吼。啊。愿上帝咱祝福因，伫即个纪念的顶面，会当搁较看去吼，对老爸的敬意甲孝敬，啊，毋是干伫遮洗骹尔吼，这是一生一世的代志吼。愿上帝咱祝福咱每一位吼，来领受伊大大的恩典，不但伫咱本身，伫咱的家家孙世世代代，互即个孝道会当流传到永远。愿上帝祝恁，祝福咱大家。就咱今日伫遮来举行即场的洗骹礼的每一个看见的兄弟姊妹，诚侪咱的印证，诚侪上帝我大祝福。安尼咱洗骹 OK 无？好，安尼咱起立吼，好，咱来整理一下吼，愿上帝祝福你。
咱这一个一项吼，就是要来庆祝父亲节吼。咱要分这个父亲的礼物吼，咱请来长老吼，咱出来头前吼。啊，请所有老爸吼，拢徛起来吼。好，咱的长老头前来颁发吼。来，我们的长老哈，来，爸爸站起来哈。爸爸站起来，来，第一个。哎，这边还有啊，领着请坐落来哈，未领着这一路哈，啊，你本身有无？都有了。哦，啊，剩的摕来无输啦哈。啊，我那一张呢？好，好，今摆佫一项就是迄个咱。一柜啊呐，现金填充题哈，咱这边请这个现金填充题哈，咱先迄个个人的哈，来顺丰长老、丽珠、巴朝虎、巴慧文、任宗南、林志成、林秀雄、林美玲、林胜山、林百祥、林胜坚、林连昭、李正昌、李仲胜、李怡金、李承恩、李佩恩、李敏恩、李雅慧。李仲贤、李颖恩、李建龙、李丽英、李伯龙、古金泰、李绍兴、江初之、邱树立，叫你名请来到头前吼。柯磊秀哈，柯燕玉、许燕义、施义华、吴丽坚、吴明珠、周慧金、陈水切、陈秀美、陈柏良、小黄秀珍啊。黄瑞祥、邓瑞珍、钟秀钗、钟小珍、殷金春、戴静怡、蔡少华、蔡慧清、蔡正泽、郑美英、郑阿满、张素贞、陆银美、廖万世、戴叶儿、赵叶玲、庄雅英、赵怡珍哈，请加油哈！迄个三代同堂的会重逢呢。三代同堂，甲两代重复呢？啊！巴朝虎啦有哦哈，来请站好啊，看头前哦，啊。来看头前，去上一个哈，来看前面，来小心哦哈，啊，来，好来，一人一份那个哈，未领着哈。啊，来，咱来到分一个啦哈，来，我这张了哈，来看前面，不然没有。好了，领到之后就回座了哈，领到之后回座哈，咱上去个翕了啊哈，来，去牧师娘那边。啊，领到了离开哈，咱翕相翕了啦哈。好来，
今麦有个特别的哦哈，八会文哈，哎，啊个有无？无啊哈，我这地方你留的哦，咱有个办法哦。家庭奖李仲胜全家来，我这盯了。这个是要2张吗？没有2张。啊，来仲胜来代表，来EJ来代表，看谁？2张嘛哈，2张，嘿，一个人一张，嘿，哈，这来勾了哦哈，来，弄2张就没有了，嘿，就这样可以了，对，来看前面，个人还有谁没拿到？好，来看前面，来。过来哦，特别哦，3代同堂来进场结束，阿班这拢出来了哈，因这规家族拢来写哈，这若是咧鼓励3张，一个人就是3张嘿，3代同堂分3张哦哈，啊，就是全部啊对吧？来阿公阿嬷哈，对。阿公阿嬷1分，爸爸妈妈1分，3个囡仔1分哦，好3分，安尼看头前哦，来看前面，应该敏恩呢，李老弟啊，来看前面，我这边来啊，所以咱在鼓励咱的囝囝孙孙，大家拢来写，好不好？这真重要哈，完上来祝咱每一位。好，安尼咱即下奖励面时间到，咱的书会奖哈，那个4星哈，来。现在咱来介绍来宾，来请某书哦，请某书来介绍来宾，甲他。今日的金句，我手拢无注意，赶紧啦！我有看到一个4星传业朋友来了哈，对吧？第一个就要介绍，要请4成长老来介绍一下哈，因为我手无资料哈。洪瑞麟啊。还有这边哈，咱今摆要来的新学生哈，请巴长老介绍一下，来巴长老介绍一下哈。那个巴长老到前面，来到前面来了，神学生带他到前面来好了。这个以后在我们教会哈，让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。太鲁阁族的哈神学生，太太是泰雅尔族的哈，乌来的哈，过来。好，有人想看你们哦，要看清楚。巴长老师，我是台湾族的，我太太是阿美族，我不是卢凯族，卢凯族，所以我们的神学生差不多在8月底就开始在我们的教会服侍。对哈，所以大家看清楚哈，我们的神学生碰到的时候，大家互相的请安，大家都能够在父亲节，大家互相祝福，父亲节快乐。好，敬礼。来，自我介绍，叫什么名字？好。各位弟兄姐妹平安。我的名字叫周慕怀，对。周公的周，然后羡慕的慕，怀抱的怀，然后我是太鲁阁族。那这个名字如果中文名字不好记，我的母语名字叫莫娜鲁道那个莫娜鲁道。对，这个就是我的太太，她是住乌来的泰雅族。对，她叫沈恩琪。然后我是今年就是考上那个台湾神学院的神硕，然后很高兴能够有这个机会来
惠普教会实习。那再请大家多多指教，谢谢。好，好，请坐哈。咱的新南先对玉山新南伊毕业了，过去台湾新南医哈，读迄个硕博班啦哈。好，咱会当直接来三个哈同工。按咱讲一遍时间，还有没有新的朋友？新的面孔？没有哈。好，那阮来读一个读京剧的部分哦。咱三个来读，主耶稣讲，我做主做先生，上请甲恁洗骹，你也着三甲洗骹，因我已经予恁叫我所做的来行。大福音13章14节到20。好，那下面我来报告啊，后面就用华语哈啊，不然时间会花太长。好，那我很快的带过那个我们本周的这个报告的事项。那今日只有一堂聚会，会后在4楼召开小会，请小会员致意哦。然后会后会有7到9月份的蛋糕，那也请各位留步这样子。礼拜后妇女团契在3楼有练诗，然后请姐妹有愿参加。在哪里？3楼吗？还是改4楼？在3楼嘛，好，在3楼练诗。好，4楼小会对。好，然后8月14就是下礼拜的主日后1点在3楼举办直播训练，那请有受邀的兄弟姐妹们来参加。那同时段在6楼有平安爱心园游会，一样是1点哦，下礼拜1点有爱心园游会的筹备协调会，那请长职同工一起参加这样子。本会定于8月20号礼拜六下午2点在和平公园举办平安爱心园游会。那这个是为家福中心有做募款，那请各位兄姐就是踊跃认购园游券，那1张园游券面额是100块。中会妇女事工定于8月20号早上10点在南区联谊感恩礼拜，在板桥教会有南区联谊感恩礼拜。那要参加的话，就向丽娟会长报名。好，然后台北中会于9月3日礼拜六早上9点半到4点半，在蒙角教会举办台北中会21世纪教会发展研讨会。那4日下午在分5区，就是OK， 礼拜六、礼拜天都有这个研讨会的举办了。那有很多讲师精彩的分享。那费用每人100元，那向林牧师来报名，8月31号截止。好，那周报内夹了8月12到18号的经文新眼光读经的京剧导读啊，欢迎兄姐可以来使用。好，报告就以上。那接下来是本周的寿星。约定奉献，大家就稍微自己看一下，帮我对一下有没有问题。那有问题的话就找我们出纳会计。那本月寿星，我们请那个寿星，我们就原地起立，我们大家听以上生日快乐歌。还森达书，然后等一下，我还没唱。好。广丢肉，然后义军、秀丽姐、洪慧杰、允恩，然后还有林牧师，那就祝你们生日快乐，日日蒙恩得福。好，那我就切回台语哦。这是请某师从我来台岛。咱是起立哈，咱三个同心开声开嘴来祈祷，为着咱所报告，为着咱需要，是咱三个同心的祈祷。主安的上帝，阮三个主持，主安在你听阮，也敬选阮，互阮伫你的面前敬拜，
你的话伫遮伤害时，特别今仔日是老爸的日，阮更加用洗骹礼来尊敬、尊严阮的老爸。主，阮感谢你，看你特别也互世间的老爸，拢得到你的祝福。但是也特别为阮的教会的需要，阮献上阮的祈祷。阮超找的礼拜堂敬拜中心，主可以为着阮来备办，阮将这项完全的交托。新邦希望教会开拓时间，可以甲詹牧师正兄弟姊妹三较支持。阮教会兄弟姊妹中间有侪出国出外的，也是已经伫国外咧生活，无论因的家庭、因本身，拢会当伫上帝你的看顾中来领受你大大的恩典，祝的手放伫因的身上。身躯病痛的，主可能特别看顾伫因身躯的需要，特别伊你的手放伫因的身上，来领受上帝你我大的恩典甲祝福。主，阮也恳求你，特别甲阮兄弟姊妹中间，阮本身的需要，阮带导的对象，当阮伫遮咧用祈祷的时，可能你会当听阮的祈祷，应允伫阮的祈祷，领受你我大的恩典甲祝福。特别伫即段年日，无论疫情，也是乌克兰甲俄罗斯的战争，特别中国伫阮台湾的四周围演习，主可能也特别照顾阮台湾即个岛屿，互阮无拄着恶的担当，特别伫遮的代志顶面，拢上帝你的平安临在伫阮台湾即个岛屿每一个百姓的中间，特别可能你的信心也充满伫阮每一位兄弟姊妹，特别阮将阮今仔日所求讨的，也是阮带导的对象，阮本身的需要，对你所讲的，看你特别伫你的旨中应允伫阮所对你求讨。阮搁一摆将阮本身，阮兄弟姊妹的求讨，完全恭敬摆咧伫你面前，主看你听阮的祈祷。阮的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上营402首，恳求主你引带我脚步，了后请无所就倒。伫这个特别的日，阮感谢上帝你的恩典甲疼痛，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，以及圣神的关联甲引带，对即时甲阮正的姊妹三个地地到永世代无尽，阿门。谢谢，今日聚会到这，未做闭会。